大家好，您有没有听过小时了了，大未必佳呢？它的意思就是啊，一个小朋友在小的时候很聪明，可是他长大了以后啊，不见得有什么了不起的。所以这可不是称赞人的一句话哦。那这样的典故呢，是出自于《世说新语》这本书。他所说的呢，是孔子的第二十代孙子孔融，当时跟着父亲一起来到了洛阳城，他很想去拜访那时候的一个了不起的高官，这高官的名字叫做李元礼。但是李元礼家岂是随便的人，尤其是一个小孩子，说要进去就能够进去得了的呢？但是呢，只有十岁的孔融却走过去告诉其他的人说，请你们通报一声，我是李元礼的世交。结果他进去了之后，李元礼很惊讶地看着这十岁的孩子说，请问我认识你吗？孔融就说了，他说呀，我的祖先是孔子，你的祖先是老子，因为老子姓李名儿啊。他说，所以呢，既然孔子跟老子是师徒，那么也就表示我们是世交咯。李元礼听了之后呢，一时之间说不出话来，觉得这孩子真有趣，就把他留下来。后来呢，来了一个比较晚到的大官，姓陈。这大官呢，就很轻视地说，哼，小时了了，大未必佳。没想到啊，孔融立刻就接口说，想君小时必当了了。这孩子啊，如果以现在人来看的话，就觉得根本就是贫嘴，可是呢，在古代看起来却觉得哇，简直是神童呢。